或水上紧急疏散时，请务必脱掉高跟鞋，禁止。不要这样做。我的抵达澎湖了，拿到推车，走斑马线走。跟机场应该很好啊。对，没错，澎湖机场。快戴帽子，不要被晒破头。那现在我们搭上了要送我们去民宿的接驳车。哦，好好听哦。哦，飞机要降落。你也会拍，讲的有模有样，厉害。谁要来拍张合照啊？地瓜甜不甜？甜。甜的。那草莓甜不甜？酸。司机先生，花火节是到六月，对不对？哦，真的，你说自己在地店家再弄一个活动这样子，出一点钱，然后又加码。哦，好的，我们来到了采居民宿了，老板很亲切，一个刘先生来帮我们先把冷气开好了，很舒适哦。这里有一个森宝的小冰箱，矿泉水，这是森宝的爱用者，电视也是森宝。这是四人房。我觉得蛮像沙发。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外面，看出去会有什么呢？哇，这个阳台可以玩水哦。我们走过来，先来阳台外面瞧瞧。哇，可以看得到海，没问题的。前面有点像从化区的感觉。浴室干湿分离，还不错。没错 ，Room Two。好的，洗手台。哦，还有副牙刷四支，最基本的，非常好。啊，环境很不错，相当干净，我觉得民宿只要这样就好。怎么笑那么开心？现在在安德利租车，采居民宿，刚回来一度还找不到。啊，这个民宿的位置，藏身在民宅之中。往左边走，我们先去吃东西。哎，这边，往这边走。Westbrook， 中央旅社，他有顺便开旅社。澎湖菜鸟陈碧昂介绍一下这件马路衣，来了，来澎湖必吃的。他就开在这间庙的对面，北辰宫。今年你有没有觉得肚子很饿？没有。
吗？没有，现在也没有觉得热。为什么你们一个人流那么多汗，一个人都没有流汗呢？因为我们是蛋蛋双胞胎。蛋蛋双胞胎。蛋蛋双胞胎不会流汗。哦。那你不是啊？因为你有流汗。我知道了，你们一个人是冰雪女王，一个人是火焰女王。对啊。火焰女王比较热，然后冰雪女王比较冷，对不对？那你为什么穿那么厚的衣服？味道不错，炒乌龙。你都板条。对啊，这个根本就板条。对啊，这边就板条。我要吃完。还腐肉好吧？那是鸡腿，要剥皮吗？吃的完，娃娃吃完。哦，吃得很干净哦，很好哦。啊，结果我们吃完出来之后。也是开始有很多人在排队了哈，怎样要玩弹珠啊？可以啊，好啊。父母恩，天高海深，不孝罪大恶极。还有两个人抢着要递水给他喝。前面是一座比较小的桥。好刺激！我们前往长发通，路还蛮小条，不是断岩残壁。我跟你讲，要不要把我们抓去卖？特别带你们来这个深度旅游才会来的景点。刚才吹到，这里看起来比较开。长的海草的长毛。不是。没那么熏。哇，这个小提防也蛮漂亮的，你看，如果在这上面散步多好。好，继续直走。要到，再两分钟。好。这个地方叫做长发公主灯塔。小朋友拍个照。然后这个往天堂路的小径哈还不错，地板铺的这个路蛮好走。对不对，阿弟弟？天堂路映入眼帘。好了，这条就是天堂路。一二三，贝贝，你想要去走那个路吗？我们一起踏上天堂路吧。这边是。超大哎、欸！好，天堂路说拜拜吧，下一个景点 ，Go。拱形的。跨海大桥到了，你们学校试着教过。对。就是这个，对不对？是有出车祸吗？为什么那么多警车？应该是观光那个浏览车。好多穿着洋装的人，看来我也要改变我的观念了，并不是洋装就是王美，没错。就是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穿过全澎湖最长的桥，有没有有点像我们有一次去冲绳的时候也开了一条长桥？你记得？这是一个农夫渔夫的雕像，在跟他拍照。对。这应该是一个什么凉拌什么的，是？海底披萨。赶快吃一口海底披萨，好吃吗？这是我们的早餐。小馆面线好吃，还不错。
鲨鱼肉跟虾肉的炸柜。笑死！好，谢谢。好吃吗？好，我们来到了澎湖水族馆。有没有比？他说：“我小时候，我的右手被人类的废弃渔网缠住了，只好切断。”所以现在被收留在水族馆里，我很可怜，请你们不要在水里乱丢垃圾，你知道吗？他很可怜的，可以吗？以后不要乱丢垃圾在水里哦。提示 N， 所以看到这个就是，看到这个你要记得提示，他这里有写个 N， 八号。哦，这里又有一个河豚。我想以我们的英文能力，应该不用全部写完就会知道什么事了。是这样吗？哎，来了，这里也有。驼背鱼，哇，这个鱼身上有斑点，漂亮。驼背。他说我长得像老鼠，所以是老鼠斑。你看，三是 O。他怕被他吃掉。来，走吧。大眼睛的鱼，哎。你的眼睛跟他一样大哎、啊！我呢？啊，好大，吓死我了！有两只大眼睛在这。嗯，这两只鱼怎么跑出来的？哎、欸，工作人员把他们抓进去。是他的。海龟的解剖模型。来，踩上去，来踩上去，来。我可以摸的吗？轻轻摸，轻轻摸。可爱的小丑，那海葵看起来很像是乌龙面的。哎，好孤单哦。这什么鱼？长得好笑。没有。而且它好像一直在发抖。没有了。没有吗？吸那个地板上的石头。哦 ，OK。入场我们用 Klook 的套票呢，有送饮料折价券50元，所以我们来他的餐厅喝个饮料休息一下。这个是我们完成闯关活动。这是一个穿和服的锤头鲨，蛮好笑的。然后还有一个螃蟹在照镜子嘛，爱漂亮的爱漂亮的螃蟹。它照镜子怎么变成青蛙？还有一个这个什么，刚刚它是什么老鼠？喂，那是我。它名字叫什么老鼠？那这个借我拍一下，借我拍一下。鲨鱼。喂，这个不是鲨鱼啦，大哥。不是鲨鱼。等一下。餐厅的托盘，海哥。既然那么热闹，有那么多客人，好的，在澎湖水族馆喝完饮料、换完赠品之后，我们接下来要去今天的重点行程——海滩。Let's go！ 太疯狂，我家大舅，这排了，哇塞，排了五六十个人。小朋友，我们现在来到的这个叫做林头公园。林头公园。等一下往前走就会有一个林头金沙滩，金色的金。林头是什么啊？林头是一个地名。不对，是一个。其实是一种植物，一种植物叫林头树。Hello， 林头大哥。Hello， 林头大哥。就是有时候你买那个48块的东西，拿100块给他，他会找你一些林头。林头公园游憩暨通用设施导览。千里迢迢带来澎湖，有用到就不算白忙。
在林口金沙滩已经扎营了啊。那我现在走到了海边来采水，好冰凉的海水，非常舒服。这边有一个沙滩泳装美女，这时候是不是？在这个天空跟海的交界处，打上一段优美的词句，一定很美。好吧，来一下吧，用 ChatGPT。OK， 很赞。来，大家看镜头，比个耶吧。耶、yeah, ，新人耶、yeah, ，这边，看小可阿飞这里，耶、yeah ，没关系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来到了这家什么来福海鲜料理，准备吃晚餐。刚刚在海边玩得开心吗？开心。累不累？累。不累啊、哦？累。累哈、哦嗯。肚子饿。我想摆饭的。好吃吗，阿迪？阿迪吃鱼肉啊。会不会吃高丽菜啊？铁板透抽的，他插口罩了。阿弟，酒吧不一样。吃饱了吗？你们吃饱了吗？你们吃饱了吗？我得吃大东西啊！嗯，狗嘴里吐不出象牙，还没吃饱，那赶快多吃一点啊！好的，饭后我们来到澎湖的丁丁药局，帮小朋友补货，买点点心跟副食品。看姐姐，看姐姐，我们看姐姐，我们还好吗 ？OK， 巧克力甜品买了两个。